经历超过20年规划和发展，恒地黄埔街大型重建项目必加方，分三个阶段发展，将会兴建9栋住宅，合共提供约2800个单位。项目邻近港铁红磡站、何文田站和黄埔站，可以说是三站汇聚，对外交通方便。首阶段 Baker Circle 1提供三期住宅，涉及约1000个单位。第一期必加方熙汇位于红磡基利士南路38号，预计关键日期是2024年的3月31号，楼花期约21个月。项目提供324伙，住宅楼层设于5至29楼，每层有15个单位，分三部升降机。单位实用面积由180尺至到569尺不等。标准户开放式单位共有80个，占约25%。一房单位有180个，占约56%。而两房单位就有40个，占约12%。另外有24个特色户。最小的单位位于5楼的 C、D 和 E 室，都是实用面积180尺的开放式单位，连33尺的平台。发展商早前开放了一个无改动的交楼标准示范单位，单位以26楼 P 室为蓝本，实用面积269尺，是一房间隔。单位的客饭厅开积方正，长约4.5米，阔约2.3米，外连一个38尺的三合一露台，呈弧形的设计，感觉时尚。单位设有开放式厨房，选用银白色的橱柜面板，合共提供3种颜色的面板给买家选择，方便他们配搭家私。我们新设的示范单位位于必加坊熙汇26楼 P 室，单位实用面积269尺，是一个一房间隔的单位。由于单位的楼层高度达到3.3米，设计师就在睡房这里做了一个高身的入场衣柜，方便住户储物，而柜门也选用了木纹的材料，令到个单位充满自然气息。浴室设有淋浴间，墙身铺上深绿色的墙砖，单位入门位置的天花板设有暗藏式的空气净化器，以配合近年市民的防疫习惯。另外，项目首阶段的会所命名为 Club Baker， 提供约40项的设施。在必加坊熙汇的基座设有瑜伽空间、3项铁人训练馆和露天园林泳池等。必加坊亦都设有一个长约1公里的立体商业步行街，分为4大区域，将会提供超过100间的商铺，以满足住户和区内居民在购物、饮食和文娱方面的需要。